这个是87号的财神爷。之前财神爷你们找到了没？这个挑战由我跟张经理2个人一起发起的挑战。我们准备了100个100元制作的财神像，放进去手上。这个是87号财神爷。好，那记得找到财神爷的朋友，请在影片底下留言说我找到了。话不说说，跟范经理放财神爷吧 ，Go！再给大家一个提示哦，这边是中立的市区，旁边是中立国小啊，不能讲太多，各位记得把我跟张经理2个关注起来，陆续我们都会上传寻宝影片给大家做寻宝，祝大家寻宝成功，拜拜！记得点赞关注哦。